说实话，音效卡可以改变武器手感，重达音效卡手感最好还是现代战场。没想到4区合一以后，匹配机制都不一样了。换小号体验低段位和区以后的机制，没想到这局游戏居然让我对机制非常失望。开局保卫1号位这种对局可以直接拉中门，基本没有太强的选手抽过点。不带手枪，如果单带一把近战，手感超绝。队友 A 包迅速掉人，这局游戏后面真的玩得特别难受，不难怪大家回游以后说武器跟不上，也是这个原因。看到我们就剩下2个这种低段局，不能信队友的。听到队友在对枪，迅速拉位置。如果没有音效卡，手感特别飘，这是很多人说这把武器弹道奇怪不稳的原因。对面2个在包点，很多人会认为对面很菜，看到后面你就知道了。3点基本能压得住这把武器的。来看这把，我们还是 B 包位置，像打低段局，其实突破就行。中门快速起烟，直接过点，不用挡。上把我们顶过后花，所以下把可以丢进点雷突破。打完狗洞的直接拉时间差后花鬼跳就行。贴脸也是第一时间看的狗洞，我们可以提前枪。鬼跳抢时间差，注意对面回防贴左手。来看这把，从现在开始我才知道进入机制误区了。正常继续顶 B 通，成功打掉对面，然后继续顶后花，但是以雷火伐阵之敌。对面快速回狗洞，且基本都是80级左右选手，掉了1分，我还是选择打 B 这局，一直给我的 B 包位，队友也是4个看 A， 我就来看点。基本带上音效卡很秒，然后这把选择直接去后花，没想到对面还有一个用王者武器100多级选手，在现在枪胜局都是随机给一个枪皇，而在低段局我方会有一个厉害的，对方也有一个，但是4个队友的实力会有很大的差距。像这把我打 B 包以后，没想到队友一个不来 B 包，其实我这种对局就像很久没玩回游的对局。对面 A 包不跳人，我想去狗洞打回防的，听到 B 通去一个。一枪没迅速拿点位去包点，发现 B 包居然进一个1枪没尽量拉身位点射，对面快速回防，一个人打掉我们3个，掉1分。来看队友，非常离谱。来看下把怎么玩的。看对面那个厉害的一直在 A 包，我选择打 B， 因为卡 B 包是对面不怎么厉害的看点。没想到对面 B 包看2个人，可我们队友还是在家里。对面的枪法也是还行的，但是我们的就不一样了。来看最后这把，我特地选择去 A 包抓对面厉害的选手，第一时间打掉以后，我以为就会赢了，所以快速上 A 包点。没想到被对面比较抽象的枪法打掉，而我的队友跟人机一样被刷屏。原来有好武器也过不去晋级赛啊！